新冠病毒真的很容易被传染到吗？如果只有普通的口罩和手套，和新冠病人亲密接触后，会不会被传染呢？今天老罗请出我的好朋友墨尔本眼科医生吉米，请他用自己的一段亲身经历来回答这个问题。谢谢老罗。其实在疫情期间我们一直都开诊的，包括我上班的医院跟这个儿童 OK 近视中孔子中心也都是开诊的。虽然也担心自己会被传染上，但是作为临床医生呢，我还是觉得自己的工作责任在，所以呢也只能逆向而行。对的，老罗从3月份墨尔本封城起就连锁4家医疗机构成立并一直在运营，墨尔本企业家紧急医疗救援群也得到了吉米医生的大力支持。应该的，老罗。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段7月份我看过一个病人，后来他被确诊为新冠的经历。后来我自己也是没有事情的。只要大家有很好的防护意识和正确的方法，普通的口罩跟手套就能够很有效的保护你自己，即使你跟新冠病人有过亲密的接触。这个太有必要了，因为我们大多数人也只有普通口罩和手套。赶快听听专业医生的经历和建议。好的，我是7月21号那天得到医院的通知，说我前面就诊过了一个病人，三天前确就诊过了一个病人，他是被核酸检测是新冠。然后我赶快换一下手头的工作，赶快去医院的急诊科做检测，在家等了3天等结果。那你当时还记得这位确诊的病人吗？这个病人是新病人，所以他一来我就有印象，体温当时检测是正常，后来才得知他来看诊之前已经去做过核酸的检测。在等结果。在等结果，对的。所以呢他来之前还打过电话问过卫生部门，说他是可以来就诊的。这其实就是澳洲检疫过程中的一个小漏洞，之前还有隔离的病人允许在外面跑步这样的事情发生。那你自觉在家隔离3天等报告的心情紧张吗？我还好了，正好顺便休息一下了。其实我觉得自己被感染线的可能性非常低的。我就诊病人前一般都戴口罩还换手套，每个病人接触过的台面通常都会重新消毒过，而且下班以后还用紫外线消毒。所以我觉得我自己被感染上的可能性是很低的。在我做近距离检查的时候，我通常会跟病人讲说，你最好我们大家都屏住呼吸，虽然都戴着口罩，然后呢屏住呼吸也可以减少没必要的呼吸交换。虽然墨尔本的疫情还是没有完全被控制住，但是我觉得只要你注意防患，保持社交距离，被传染的可能性还是非常低的。谢谢吉米，我从你这里也学到了很多正确戴口罩和手套的关键，有两点体会特别深。一个是要假设接触到的所有物体都是污染物，二是要养成正确的佩戴包括脱摘口罩的习惯，就会很容易随时随地的知道哪一面是接触过污染物，哪一面是无污染的。老罗也准备把这些内容做成一期科普和更多的朋友分享。最后还要感谢吉米对老罗墨尔本企业家紧急医疗救援群的大力支持，群内的朋友突发眼疾，吉米医生都会先通过微信视频先进行出诊，毕竟疫情期间能不出门就不要出门。如果是需要及时就诊的眼病，也不用像平时预约眼科医生需要一周时间，吉米医生会用自己中午休息或者下班后的加班时间，第二天就能为老罗的朋友及时就诊。但救援群的资源毕竟有限，下周等吉米有空，老罗还想请你为大家讲讲疫情期间大家都宅在家中用眼过度会有哪些比较常见的突发眼疾，相应的症状和应对之举又是什么，好让大家防患于未来。好的，没问题，下周见。